所以我们事实上我们台湾茶6大茶，而且还都是差点讲脏话，都是外销主力，帮台湾赚了很多外汇进来的。但有一群人他很可惜，他只喝过台湾高山茶，然后一天到晚在那边离这个海拔多少，我就觉得怎么太可惜了，真的太可惜了。你身为台湾人，然后在这块土地上面，这一块土地上曾经闪闪发耀过的、发光过的那些茶，你全部都不知道，你只知道这海拔多少，那就太可惜了。所以我是非常鼓励大家，就是包括你刚刚讲的这种小型的几百块的，大家各自带茶去的聚会也好，或者是参加大茶新时代，或者你再有兴趣一点进阶版的品皮教育，讲茶学院都可以考虑一下。